北京本地普通家庭，闺女开始放暑假了，一家3口直冲广州长隆的3天2晚真实体验终于来啦！嗨，大家好呀，我是西子。期末考试结束了，说走就走的旅行，我们直奔广州长隆。其实，在牛小的鸡娃大军中，作为普通家庭的我们来说，并不算激进派。除了紧跟牛小的学习队伍以外，我希望孩子有更多的机会去体验这个世界。去年寒假，我给娃安排的滑雪，一个寒假下来，闺女掌握了单板技能。这个暑期，我提前给娃做好了旅行计划。考试一结束，先带娃来了广州长隆度假区。在这里，不仅能满足孩子对野生动物的好奇心，还能通过当小保育员了解到动物喂养方面的知识，让孩子的暑期旅行更有意义。我们从北京出发，傍晚抵达广州。虽然机场大巴和地铁都可以直达广州长隆度假区，但是我们还是选择了租车，因为后面我们还要自驾去横琴长隆。第一天，我们直奔飞鸟乐园，在这里不光能够自由地观赏各种珍奇鸟类，还有两栖动物和小朋友们互动。就是品种上也叫绿类，对，品种其实也是一个品种，只不过就换了一个命名方式。这里的保育员就像一本行走的百科全书，主动给小朋友们讲解两栖动物的习性和喂养方面的知识，热情地解答大家提出的问题，这点我觉得真是太棒了。在这里还可以投喂河马，这个是我们之前从未有过的体验，闺女兴奋不已。保育员说，一只河马每天要吃200斤以上的食物。来之前，爸爸还给闺女报了2爬动物科普讲堂，在玩中学，让知识鲜活起来。哇，好漂亮啊！它的鳞片上方和底部为什么不一样？摸起来有的是湿滑的，有的是干燥的。还亲自给变色龙喂食，它卷曲的舌头伸直有身体的2倍长。我们还去了象龟科普驿站，给186岁的象龟测量身高体重。通过测量，闺女知道了象龟的宽度比它的长度还要长，因为龟壳拱起来比较高。为了给象龟测量体重，就要吸引它走到体重秤上来，还给它喂了仙人掌零食。这只象龟的体重达到了184公斤。孩子亲手给象龟测量的身高体重，就更直观地感受到了象龟的庞大。闺女还去了解了鳄鱼是如何繁殖的，从搜集鳄鱼蛋到整个孵化过程，以及鳄鱼蛋和鸡蛋的区别，也是这次2爬探索研学课程学到的知识。喂完鳄鱼就结束了这次受益匪浅的研学活动。这里还有很多表演和科普讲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选择。时间表给大家整理出来了，可以截图保存。然后我们又乘船去喂鹈鹕了，这种小鱼10块钱一份，可以边坐游船欣赏湖景边喂鹈鹕。只要你有鱼，它就会一直伴随游船左右。在飞鸟乐园里有300多种珍稀鸟类，随处可见的金刚鹦鹉是一个集鸟类观赏和科普教育于一体的湿地生态主题乐园。啥玩意儿喂啥的呀？这个是喂羊的，这个是喂猪的。你买这么多干嘛呀？大老远北京过来，不能带着吃的。哎呦我的妈！有些忌口不能吃羊肉，但是这味儿这么膻，味儿可以闻，进入不到血液。这太窜了，这味儿。我闻不见。在飞鸟乐园里的丰富体验，比起书本上生硬的文字，更能让孩子记忆深刻。最后，以喂小动物结束了本次飞鸟乐园的游玩。因为我们本次广州之行选择的是租车自驾，所以第2天的野生动物世界，我们自驾穿越5大洲。自驾的好处就是可以在喜欢的区域随时停留，近距离观察野生动物的生活状态。在这里，动物是自由自在的，仿佛我们来到了他们的家园。他们还可能会随时经过你的车前，或者好奇的过来看看你。透过车窗，眼前的这番美景就像闯进了原生态的动物世界，真的太美好了。自驾结束，我们就步行入园了。进来以后，我们先去了考拉馆和熊猫村，在这里能看到全球唯一的熊猫3胞胎萌帅库。在大熊猫中心还能看到萌萌生的小熊猫媚珠，是一只刚满1岁的熊猫宝宝。看完萌帅库和媚珠，穿过火烈鸟岛，我们直奔720度全透明缆车。这个是打破传统观赏模式，可以在空中俯瞰动物，超棒视角，不一样的游览体验。不得不说，我们来的这一天，广州的天气也是非常给力的。从缆车上下来，沿途还路过喂长颈鹿的，这里有很多只都会低下头找你要手里的树叶。喂完长颈鹿，我闺女说她也饿了，我们就在园区里的考拉餐厅点了3个套餐，吃饱喝足。下午我们就是比较休闲的游览了。之前一直想看的白面僧面猴这里也有，还有这个长鼻猴，一并在这里全看了。在游览途中会有不同的观赏角度，有可能一只猴子从你的头顶跑过，还有可能在你的脚下出现一条巨蟒。
相比传统的动物园，这里更能还原动物在野外的生存状态，同时还有丰富的科普知识，让小朋友在游玩的过程中增长见识。天色渐晚，意犹未尽，在依依不舍中告别了本次游玩。因为我们晚上要去看大马戏，从熊猫酒店步行过去只要5分钟，特别方便，所以就来这里吃的晚饭。推荐大家预订熊猫酒店3天2晚的套票，不仅可以提前入园，还能无限次畅玩。演出准时开始，全程1个半小时，真的太精彩了，舞台和灯光都超震撼，特技演员的表演看得我们目瞪口呆，真为他们捏一把汗。当花车巡游来到我们身边的时候，真的太激动了。大马戏的精彩演出把本次旅行直接推上了高潮。在广州的第3天，我们还去了欢乐世界，不管是追求刺激的年轻人，还是充满童真的小朋友，在这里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项目。进来以后，我闺女迫不及待的要玩碰碰车，因为有快速通，就避免了长时间的排队，珍惜在这里的每1分钟，争取多打卡几个项目。然后我们又来到了4维影院，它是集声、光、电、风、水、电动座椅为一体的沉浸式体验。打卡完4维影院，我们又去了旁边的星际决战。不得不说，在炎热的夏天，室内外穿插游玩也是不错的选择。这个项目是大家坐在一个模拟的宇宙飞船上，两侧是大屏幕，同时也有逼真的特效。途中我们还看到了超级漂亮的双层旋转木马，迫不及待的要去拍照打卡。转动的那一刻，仿佛自己也回到了小时候。3天2晚的广州长隆之旅完美收官，还没给娃安排暑期旅行的姐妹们可以收藏西子这期视频，长隆一定会不虚此行。下期咱们更新横琴长隆的真实体验。得嘞，今儿咱先这么着啊！如果你也喜欢西子的旅行 vlog， 可以关注我，后面我会持续更新。回见了您嘞！